雪莉酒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清楚。我喝起来觉得我还蛮喜欢喝的，我跟空气面积接触比较，跟红酒杯子会比较宽。白酒，味道是好。嗯。哎、欸，怎样？感觉怎样？而且梅子的味道，不错。它比较清淡一点，它比较甜点，然后有点。太软了。没有啦，自己。还好，我看。哇，硬的不是太老了。对，我看。